中国新能源产品广受欢迎，这是企业拼出来的，不是政府补出来的。中国企业是靠长期努力脱颖而出的。从20多年前开始，中国企业就在新能源领域持续进行研发投入和产业布局，通过激烈的市场竞争，形成了自己的独有优势。中国不存在世贸组织所规定的禁止性补贴，相关的补贴政策已及时全面向世贸组织通报。反观美欧，近年来补贴力度显著加大，且带有大量的排他性、歧视性做法，给中国产品进入相关市场设置重重障碍，这是典型的保护主义做法，违反了世贸组织基本原则。